最近有很多地区都持续高温啊，有很多人都热中暑了，还有很多人都得了热射病，病非常重啊，死亡率非常高啊。我们给你尽全力，好吗？医生说那个身体器官就像被水煮过一般，这里确实得向我们伟大的劳动者们致敬。劳动人民才是 VIP。但最近我了解到一种空调服，他说可以把身体的温度降至到-5°C。-5°C什么概念？也就是说我穿上这个衣服就可以出门去卖雪糕啊，卖冻鸭，还能这个卖冻鱼啊。总之就是一个行走的人体冰箱。开箱，喂，哎，电风扇，风扇服专用，它不是空调服吗？你们看这上面写的是空调服，接了2个风扇，还有一个充电宝，1个字，绝。我这个面料怎么像我电子厂上班的衣服啊？面料一模一样，而且它还是长袖，它视频介绍里面是短袖啊。我这摇身一变直接车间主任了。哎，那你要干嘛呢？上班怎么还亲嘴啊？他这个应该是工厂的劳保服。哎，哦，这还有个洞。哦，这边也有一个洞。我这2个腰子各一个洞，应该就是装这个风扇用的啊。别人要是不知道，还以为我腰子被嘎了呢。先把这个转下来，让我们的衣服里，哎，出。哎，它在吹风，但我感觉没有凉快，它风没吹到我身上。这个风往外面吹的。问一下卖家，他说我装反了，这个应该是朝内的，这个是朝外。正常吹风不应该都从正面吹吗？这设计真的反人类。就随身揣的这2个充电宝比较麻烦。开机，我感觉我现在身体都要被吹起来了。把这个上衣塞到裤子里面。我现在就觉得我这个胯部这个位置充满了来回循环的气流。今天外面的温度是34度啊，我们看它能不能扛得住34度的高温。哇，是真的热啊！现在我要在外面待上1个小时，看这个衣服降温效果到底如何。1个小时后，哎，没掉河里，没掉河里啊！就是走了半小时，还有半小时它没电了，然后我又走回来了。哇，身上衣服都汗湿了，我的妈！热死我了，热死我了！这个真的是纯智商税啊！效果真的10分一般啊！它就是2个小风扇在你身上转啊，在外面那个高温下完全没有用。在车间里面，如果开了空调的话就还好。哎，我要空调，我还穿这个衣服，棒极了，实在是。